第17課，我喜歡我自己。美國，南希卡爾森著，余治瑩譯。我有一個最要好的朋友，就是我自己。我喜歡自己的樣子。我有黑黑的頭髮，圓圓的臉蛋，還有小小的腳丫子。我會和自己做好玩的事。我愛畫畫，愛騎單車，還愛讀好看的書。我喜歡照顧自己。我自己刷牙、洗澡，吃有營養的食物。我每天早上都對自己說：嘿，你看起來棒極了。每次心情不好的時候，我都會想辦法讓自己開心。每次跌倒的時候，我都會自己爬起來。每次做錯事的時候，我都會鼓勵自己，沒關係，好好改正。我喜歡這樣的自己。